爱好或者信仰的东西。就是有比赛就要去参加，不能因为一次的比赛失败而下次的比赛不参加了，更加的调整好自己，然后继续参加比赛，用实力告诉他们不是花瓶啊。比赛开始，王一博紧紧地咬在47号的身后，过掉了，上到了全场第2位。你有机会就要超，你没有位数，你不能放着机会白走了。这边张瑶跟王一博又一次的缠斗，王一博在直道上再次的超过了张瑶，然后在比赛最后几个弯这里，张瑶跟得非常近啊，应该是在最后一弯出来之后过掉了王一博。因为我比赛经验不足，一直被后面的车干扰，最后一个弯就把我过了。比赛开始，这边镜头当中是张瑶和王一博之间的争抢，吸取了第一年的教训，不再因为张瑶然后影响到我的节奏。最后一圈的披萨。雅马哈万达车队今天又是能够大丰收了，2位车手占据着全场的1、2位。我就喜欢玩摩托车，我玩的话我就想玩好，我不是只是说娱乐，我就是想玩的有一点名头出来。我觉得什么事情变为工作之后都会缺少一点点乐趣吧，都会更加的认真，然后可能想的就不是玩而不是放松，也会有压力，我一定要跑很快，然后每一次的突破自己。